监视器画面中，一辆小客车失控撞进钓具店，把陈列商品的冰箱、架子全都撞歪。店内一片凌乱，钓客必须从车头爬过才能脱困，但左小腿也因为冲撞受伤，赶紧通知救护车将他送医治疗。X光照射没有大碍啊。 钓客仅受到轻伤，从医院离开后还能感觉钓鱼，但钓具店老板可能就没像他那么好心情。柜子玻璃撞破掉，还有一些饲料啊，像一些卷线器啊之类的，有损坏掉一部分，大约估计最多应该是15到20万左右。意外就发生在台中市龙井区，23号早上，55岁的康姓驾驶开车到店家购物，准备停车时误踩油门才会造成意外。 我们民警到场处理后，已经先对康姓驾驶实施酒测，酒测值为零。他现在所有的赔偿事宜都有当事人自行协调中。肇事驾驶表示，钓具店的损失他会全权负责，也幸好整体事件没有造成更大的伤亡。记者王一超、张志凯，台中报道。